台语念读郭炳英老师5首台语料理诗，讲出料理时阵，诗人对古早味食物芳引起的心情。草色寒肉，东坡肉，温温啊火，豆豆啊芳。我沉底是要摄食，咱做知己的美角器，猪骹。滚滚假假的疼心，伫现挂的时阵，找着拍毋见的香味。米糕，甲做工仔的手路，蓝做一伙，找一床虯底底的古早味。肉粽，昆北的丝滴出油，滚做思念，一现开人床。拢是时代疼惜的香味。金瓜包，疼心做册，烂互嚼；故事做暗，说互饱。掺一寡心思，揽一寡巧步，温温啊吹，温温啊芳。一粒一粒古水的金瓜仔囝。一喙一喙，水水幸福的梦。